拆发动机需要拆保险杠、大灯，还有机盖最好也拆掉，然后把防冻液放掉，这个防冻液还挺干净的。再然后就把水箱拿出来，把它放在这个边上。这个是涡轮增压的散热器，里面有好多机油，上面基本上已经拆完了。现在把车顶起来拆轮胎，轮胎拆掉之后，继续把车顶高，然后把机油放掉。它的机油只有这么一点点了。然后把半轴拿出来，筐里面已经放不下了，把它放在外面，然后把车放下来调发动机。我用的这个是汽车的安全带，非常结实，拆装起来也比较快。现在这个发动机已经拆下来了，我和刁师傅等一下把它分解开来。